要求量还不允许芡过大啊，这是这个菜的要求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网友啊点了一个红烧鸡块，今天准备了，来用心做好菜，吃出健康来。首先看一下咱们这个鸡腿啊，鸡腿这是2斤鸡腿啊，把它剁成核桃块，这样叫核桃块，像核桃大小的块啊，不要太大，哎，这就行。现在呢，我们开始把这个鸡喂一下口，喂口上下色。来，朋友们，咱们看一下，先加入生抽，拌一下，再加入料酒。盐呢，这里是4分口啊。这个呢，拌均，然后呢，在这腌味5分钟啊，10分钟都可以。七至80热的油温啊，下锅炸。炸至什么颜色最好呢？是淡红色啊，或者呢叫枣红色啊，都可以。要求炸上3分钟到4分钟。现在咱们看一下颜色，哎，看一下这颜色，已经上色了。这个颜色不可以，但还不能炸老啊，不能给炸裹干了，那不可以。再炸1分钟。现在呢，看一下这颜色啊，是这个颜色，也比较好看。但这个色还不行呢啊，等待。来，朋友们，往前来，咱看一下啊。现在的油温是6.5至7成啊，下锅。哎，下锅给它绷住皮儿，再用勺子去动它，否则呢，粘勺子上了啊。又炸至2分钟，看看这颜色怎么样。这色好。哎，这色还可以，不是非常好啊。因为呢，我这里没加点老抽，要少加点老抽的色，就是枣红色了啊。没加那个，它就出了这个效果。这个你要不加这个老抽，你还能炸出这个效果，就算顶尖儿了啊。来，朋友们啊，咱看看。这个呢是炒糖粉啊，粉不要过重，小点火，咱们看看这糖粉怎么炒效果好。火太急了啊，你掌握的不好，它兴许熬大了，熬大了呢，这个苦味就大了啊。给它熬到枣红色啊，过去我们学徒的时候叫什么呢？鸡血色，那就是有点过重了啊，不大劲儿了那糖。看一下这颜色啊，淡淡的就上来了，哎，这色就正好。来，离我稍微远一点，能看出这颜色不？能。好，嗯，哎。现在呢，油烧热了啊，有的朋友做这个菜呢，把炸下里了那个花生油啊，喜欢那种香味儿。咱们那个呢，说呢，根据个人的条件啊，有那条件你就把花生油放里啊，没有那条件，咱们是普通油，什么油都行，我这色拉油。不要着急呢，去烹这个酒啊，酒使用什么酒呢？不使料酒，黄酒。生抽、糖粉、
颜色上来了，看看啊，加这些汤两个多半勺，7至8两汤吧啊，主料和汤基本上是一平的，等着一开上锅来啊，就超过主料了，哎，这效果就最佳。现在呢，少加入点盐啊，已经有了4分口了，你再加上4分口，那就8分口。来，朋友们，咱看一下啊，这开锅，看看是不是这个冒出这个汤泡啊？汤泡没过主料，这就对了。现在呢，里面加入适量的白糖，加上黄酒，用这个料这个黄酒啊，把这个水分都蒸发完了，剩最后那点汤汁浓调的时候，也就是说这个黄酒的那个麦香味上来了，把这个鸡肉的那种鲜香的味儿给它勾出来，哎，然后呢这个吃着这个鸡块，鸡肉味非常的浓香才好。好了，现在等待10分钟。来，朋友们看一下，看看这个颜色啊，现在呢就要收汁，开始收汁，放下勺，我呢给它调稍大一点，这些汤呢再下去1/3，大致呢需要2分钟啊，加入味精，这些在勾芡之前呢，我们把这个葱姜给它剪出去。来，朋友们看啊，这些水淀粉啊，现在勾芡，馅儿呢往料上打，别粘锅边上啊。哎，这就行了。加入明油，这个是色拉油啊，往锅边上打是最好的啊，最科学的。这样呢，一放起勺来啊，一翻勺它亮啊啊，咱们稍等一等啊，咱们看，我慢点的晃啊，翻勺你看一下。翻勺上面滋滋的还冒泡啊，这就说明啥呢？火候好。看看这些，看看这顶上都冒泡，这冒泡，哎，那才好。好了，这个汁芡呢要求都包裹在主料上，然后现出来的是油啊，这个红烧鸡块才叫成功了。要求量还不允许芡过大啊，这是这个菜的要求。朋友们，这个菜呀做好了，来，咱往下来看一下这个质感。质感呢基本上没什么说的啊，色泽呢枣红啊，咸鲜微甜，入口酥烂啊，来替大家伙尝一下。红烧鸡块必须体现出这个甜味儿来，红焖甜味儿就小，红焖不收汁儿啊，不勾芡，不是不收汁儿，说错了啊。好了，今天我们总结到此结束啊，有什么需要呢，在我最新视频下方留言，谢谢诸位观看。